好，我们接下来要教的就是考试爱考的重点，叫做山崩崩落来。山崩就是土石快速的崩落掉下来。土石的移动有三种，一种就是这种快速的掉落崩落来，这叫做山崩；有一种叫做慢慢的移动，叫做潜移；一种是混着水一起往下冲，叫做土石流。我们有教山崩，我们有教土石流，但是我们没有教潜移。东西会掉下来，但是受到地球引力、重力的影响往下掉。用理化的教法叫做下滑力大于摩擦力。你们在简单机械学斜面的时候有学到下滑分力吗？下滑分力，下滑力大于摩擦力就会崩落来，就叫做所谓的山崩。啊，这里有个影片。这个影片在台湾的网页上把它叫做日本土石流，但是我在里面没有看到水，所以应该不叫土石流，应该叫做山崩。就这一大片全部都掉下来，你有看到水吗？没有嘛，虽然它不叫土石流。好，这就是山崩。那为什么会造成山崩？有什么原因会造成山崩呢？第一个最爱考。顺向坡，第二个坡度陡，第三个坡顶负载过重，第四个也有人考水的影响，第五个人为开发不当，这些是会造成山崩的原因。第一个最爱考叫做顺向坡，啥叫做顺向坡呢？啥叫做岩层的倾斜方向跟坡的倾斜方向是一样的，这样叫做顺向坡。这个坡朝左下角倾斜，岩层也是朝左下角倾斜，倾斜方向是一样的，这样叫做顺向坡。所以这个坡就叫做顺向坡，所以这个坡就叫做顺向坡。那么看看右手边，坡往右下角斜，岩层往左下角斜，这个叫做逆向坡。新的教材说每一家版本都有教逆向坡，但是到目前为止没有考过啊。学习重点就是人家画一张图，问图上面有几个顺向坡，问谁是顺向坡，你可以看得出来，所以认出来谁是顺向坡。顺向坡你就不觉得它一副就是会滑下来的样子吗？你不就会掉下来滑下来，所以顺向坡很容易就整片岩层就这样子掉下来，整片岩层掉下来，所以要尽量避免在顺向坡盖房子啊、修马路啊，但是有时候又很难避免。好，这叫林肯大郡一个台湾重要著名的灾害。看右边的图，那个是个顺向坡，砍掉它叫做挖掉坡脚，挖掉坡脚才会有一个平地，才能够盖房子，才能够修马路。然后呢，有盖个挡土墙，然后有地锚，可是后来说地锚的做的不好，然后结果下大雨，就顺着顺向坡整片掉下来，看左边的照相墙冲进去，然后死了不少人，死了不少人，这是一个重大的灾害。林肯大军就是顺向坡。你还有记得前几年台有个北二高大走山吗？还记得吗？那个也是顺向坡。那也是顺向坡啊，顺向坡，所以顺向坡特别容易崩落来，考试最爱考顺向坡。再就陡，这个很正常嘛，比较陡比较容易崩嘛，比较平比较不容易崩嘛，很正常嘛。画图的时候陡的就容易崩，平的比较不容易崩，这很正常。所以要修的时候把那个坡度要消缓，
弄平一点，你才容易崩下来。坡顶负债过重，放太多东西，叭叭叭叭叭之类的。我们家的新店有个小山头，崩了好几次。坡顶负债过重，因为他在那个小小的山头上盖了一坨拉土的房子，盖一大堆的房子，坡顶负债过重太重，就是下滑分力档嘛，就会掉下来。这个会考，有人考过。雨水叫做山崩第一号杀手，不是他把山崩杀掉了，是雨水特别会造成山崩。为什么？第一，土体含水之后，重量会增加，下滑分力会变大。第二，岩层中有水分，摩擦力会变小，所以下过大雨，土体吸水之后，一方面增加下滑分力，一方面减少摩擦力，所以就特别容易崩落来，特别容易崩落来。所以待会再跟你讲一次，下过大雨之后少往山里跑，因为土石特别容易崩落来，不对，掉下来。好，山崩第一号杀手，雨水，水的影响既增加下滑分力，又减少摩擦力，所以大雨之后特别容易山崩。所以要有一些排水设施啊，排水设施啊，来宣泄雨水啊，这些压水啊，然后呢，让边坡能够有稳定啊，不容易崩下来。OK， 人为开发不当，我为了要能够盖马路、盖房子，所以就把它坡脚挖掉。你看图就知道了，坡脚挖掉就失去了侧向支撑，就会很容易就会崩落掉下来。所以你在施工的时候，你如果没有做好水土保持工作，就会特别让它产生崩落的现象。啊，滥垦滥伐，没有树，没有人帮你抓土，也是容易会崩来的原因。叫做人为开发不当。啊，台湾很多人把那山上的树都砍光了去种槟榔，也是个危险，因为槟榔是浅根植物，基本上抓不住土，所以就特别容易在发生山崩的状况。这也属于人为开发不当。好，这是很害怕不当，OK。坡度陡，水的影响，有没有开发不当？这堰塞湖，地震、山崩、土石堆下来，塞住了河道，后面就形成一个湖，叫堰塞湖。堰塞湖很麻烦，为什么很麻烦？因为呢，堰塞湖这些土石并没有压密，结构并不会很紧密、很稳固，然后它就很容易再度的崩塌。可是它已经变成像水库一样，后面有一大堆的水，所以它万一一旦崩落，整个水就会往下冲，就造成下游的重大危害。我们921之后就有出现好几个堰塞湖，反正大陆那个汶川地震完之后也是一样，出了好多个堰塞湖啊。有的堰塞湖比较没有问题，它会水自己会慢慢的漏光，就比较 OK。有的话就人家要做一些处理，明天它会造成二次的伤害。那怎么办呢？刚刚讲了，那你把坡脚挖掉了嘛，它失去侧向支撑嘛，所以呢，帮它盖一个挡土墙啊，边坡稳定啊。我要告诉你啊，挡土墙用处不大。它就是一个重量卡在那里挡住而已，有人会多做地锚伸进去帮忙抓，但基本上它的用处并不是很大的。不要看到挡土墙很高就觉得哇，这个公司非常的有钱，有施工能耐，盖个重高挡土墙。挡土墙高是一个危险的象征，表示它当初挖掉太多东西了，还需要盖个重高的挡土墙。买房子，长大了有钱了去买房子，进到社区看到一堵万里长城挡土墙的时候，你就要小心了。你要确定他有把所有该做的施工都做好，否则话这里的水土保持有问题。太高的挡土墙是一个危险的象征，啊，要小心啊，就是这样子啊。反正就是说，你施工完，你做一些事，你要有一些后续的处理。免得因为你的施工不当，会造成容易山崩的状况。刚刚跟你说过了，下过大雨之后少往山里跑。
大雨之后特别容易山崩，现在叫天梯，以前叫做太极峡谷。太极峡谷封山很多年，重新整修了才变天梯，现在开放。为什么封山？因为发生一次重大的灾难。大雨过后，大家出去郊游踏青，传说听说有人在吹哨子集合，一吹哨子，声波一震动，砰砰砰砰砰，石头通通砸下来，死了一票人。后来一些灵异传说啊，看到黑白无常在那边抓人啊，带人走啊，因为发生过一次重大的灾难，所以他封山很多年，后来才重新和开放。老话一句，下过大雨。好不容易雨过天晴，想要出去玩可以，但是少往山里跑，那你山上特别容易会翻过来。雨水是山崩第一号杀手。OK， 请问有问题了吗？没有，很好，请写课堂练习。